又是这个梦。无论发生什么，我们都要一直在一起。我一直在找一个人，万千红尘，芸芸众生，我注定都会找到你。是不是我无论是谁，无论变成什么样子，你都会一直喜欢我？希望和你永生永世。我的愿望就是可以天天和仙君待在一起。待我取消赫赫战功，我便娶你。你和他每次立完情节，他的元神都会不增反减。你们两个此消彼长，最差的结果可能寂灭于六界。萧玉，别做傻事啊。楚空，你要好好活着。我不会再让你去独自面对。也贵为我天界战神，为了他与六界为敌吗？原来世间情爱。确实能叫人生死相许啊。梦到什么了？梦里还皱着眉头呢。